我迷上了一个擦边博主，这人8块腹肌公狗腰，身材好到爆炸。某天我和他聊骚时不小心把自拍发了过去，结果一向不爱搭理我的博主意外秒回：你完蛋了。正茫然之际，竹马突然闯入我家，他把门反锁，把窗帘一拉，然后将我强势按在床上。聊骚多没意思，我们来点真的。周五晚上8点，喜欢已久的擦边博主 Q 没有按时更新，我没忍住私信询问：老公，今天什么时候更新？老公，我饿啊。老公，饭饭。一如往常的 Q 没有回复我，只留我单方面密密麻麻的留言，但我也不在意，毕竟 Q 粉丝那么多，看不到我一个普通小粉丝的私聊很正常。于是等更新的时候，我便又欣赏他之前的照片和作品，越看越馋，哈喇子直流。马德，怎么会有身材这妖牛逼且完美的男人？8块腹肌公狗腰大长腿，连喘气声都性感的不得了。偶尔发福利露个保温杯，那评论区的鸡叫都把我手机能卡崩。俗话说得好，丈夫的容貌，妻子的荣耀。很多粉丝都好奇 Q 的脸到底帅不帅，因为他只发脖子以下的身材，从不露脸。不过既然身体其他部位都是满配，脸应该也差不到哪里去，照样圈粉无数，把我也迷成了智障。总之今天他不更新，我彻夜难眠啊。正望眼欲穿等待时，我家的门忽然被人敲响，我开门一看，立马就想翻白眼关门。不为什么，因为门外是我那傻缺竹马秦叶，从开裆裤起就一起长大，楼上楼下20年的交情，只有相杀没有相爱。他今天又不知道打了多久的篮球，浑身汗味，蓬勃热气轰我一脸。虽然不难闻，但是我还是故作嫌弃，别进我家，臭死了。他一听来劲儿了，胳膊直接搭在我肩膀上，懒洋洋道：又甩什么脸，我没惹你吧？消息都不回我了，这都10点了，某人答应给我取的快递还没影呢。罢了罢了，母子情终究是淡了。什么10点了？秦叶神色一顿，像是想到了什么事儿，不过他很快就恢复正常，抬手直接不客气地捏捏我的脸。聆听，少阴阳怪气的，今天确实是打球上头了，把我自己的事情也忘了。明天你睡醒时快递肯定就在你家门口，成了吧？这还差不多，不过不用给我了，你直接拿走吧。秦叶瞬间明白，他笑笑，眉眼愈发疏朗懒散，透着运动过后的倦怠。送我的啊。我没好气道，不然呢？某人20大寿，我可不得送双鞋表示一下啊。看来我们父女情还是这么牢固。我直接给他一脚。等秦叶又嘴欠几句上楼后，我压着笑意回到自己房间，恰好发现 Q 在半分钟前刚发了个动态，抱歉，今天打球回家晚了，暂时不更。怎么他也是打球回家晚了？心里刚升起一点疑惑之情时， Q 又发了条动态，明天发福利补偿。我瞬间都顾不上什么打球巧合的了，直接激动到疯狂鸡叫。久违的福利，超绝的保温杯，无敌大牛子，他终于来了。我兴奋地在这条动态下留言，却发现评论区不知何时多了几条神经话语，大意就是要和 Q 谈恋爱，并说自己已经找到 Q 了，不然就曝光他的隐私，像极了那些明星的私生粉。病态、偏执、狂热，无语，搞个色色还真把自己带入进去了，什么毛病？我反手就点了举报，很快那个人的言论就消失不见，也不知道是自己删除了，还是被 Q 拉黑了。Q 定点在晚上8点更新，我白天也就没傻乎乎的守着手机干等，因为今天是秦叶的生日。这个狗东西靠着那张渣男脸和大长腿，从小人缘特好，每次生日都是一堆朋友来给他庆祝，各种嗨皮聚会。有些人我认识，有些人我压根没见过，热闹也是真热闹，但烦人也真烦人。因为有些女生把我这个小青梅当成了假想敌，暗戳戳对我翻白眼，阴阳我，所以秦叶上一个生日聚会我就直接没去。不知怎么地，今年的秦叶一改往日张扬，意外低调，没提前呼朋唤友吃大餐搞聚会，再加上他爸妈一直忙碌，成日不在家，估计这次也只是赚了钱便不管了。所以秦叶这狗东西一个人倒显得还有点可怜。思索片刻后，我上了楼，秦叔叔他们自然不在家，所以我娴熟地输入他家门的密码，直奔某人的房间。结果推门一瞅，人不在，床帘半掩，光线略暗，只有卫生间传来哗哗水声。这狗东西大早上的洗哪门子澡，臭讲究。正准备离开他房间先去客厅等他时，卫生间门恰好被人拉开，这下秦叶就出现在我面前。他头发湿漉漉的，上半身光着，人鱼线延伸入睡裤隐秘的蛰伏处，形状流畅，惹人遐想。我一怔，随即立马移开视线，莫名的还有些口干舌燥。秦叶，你快把衣服穿上。
虽然小时候鲁莽到连他的裤衩子都不知道扒过多少次，但是自从中学有了性别意识后，我就收敛了不少。只知道他身材练得很好，却没想到练得这么绝，整得我都有点不好意思。而突然看到我，秦叶也有点意外，他挑眉，神色如常地从柜子里拿出一件短袖套上，脊背舒展。大早上找我干嘛？请安啊。请你个头，我是你吃个大餐，去不去？铁公鸡聆听要拔毛，那我自然得去。穿好衣服的秦叶略带揶揄地拿起吹风机，看在他过生日的份上，我懒得和他斗嘴。吹你头发，快点的，我去客厅等你。知道了。吹风机呼呼声响起时，我坐到沙发上有些神思不属，没忍住又朝秦叶房间看了一眼。怎么说呢？刚刚虽然只是匆忙看了几秒他的身材，但我总感觉有点眼熟，因为他的腹肌形状和 Q 好像啊。发什么呆呢？秦叶懒洋洋的声音很快在我耳边响起。我收起胡思乱想，抬头看去，今天男生戴了个耳机，耳机线松松垮垮在领口处缠了一圈，短袖领口半压着锁骨，很不良家妇男的打扮。我急忙暗暗唾弃自己一口，最近心脏了，看什么都是脏的。秦叶这狗东西怎么会去网上搞擦边呢？他上网看擦边还差不多，问个屁，赶紧出门吧。我挠挠脸，站起来先往外走。秦叶穿上新鞋，跟在我后面，边关门边调侃，这叫什么？皇上不急太监急啊。太监说谁？反正太监急了，你欠打吧。我回身刚想踹他一脚，秦叶脸上的调笑神色突然敛了起来，以为把他惹毛了，我刚要怂一下，却见他弯腰从家门口的花盆底下抽出几个粉色信封。我乐不可支，这年头还有人给你送情书，太老套了吧。秦叶没搭话，而是径直拆开了那几封信。我自然好奇地凑过去看着，然后一眼就懵逼了。这确实是一封情书，只是疑似是用血写的，红艳艳一片，字体凌乱模糊，内容偏激不堪，活脱脱的一个变态追求者。还没等我仔细看完，秦叶就把那几封信揉成一团扔进了垃圾袋里，神色冷淡，眸子黑沉。他生气了。我回神，急忙询问秦叶，这怎么回事？有人和我表白呗？血书是表白吗？这妥妥的威胁骚扰啊！别担心，我自己会处理的。你会处理个屁，人家已经找到你家门口了。话说你哪里招惹的这种变态？我很是气愤。而秦叶拿着垃圾袋去按电梯键，风轻云淡的。对我心怀不轨的人多了，我记不住。也对，这小子从小情书收到手软，有一两个执着的很正常。但是这种血书的变态追爱方式我还是第一次见，怪瘆人的。要不报警吧？没有实质性伤害。那告诉秦叔叔他们不会管。秦叶的脸色更淡了，甚至有点厌烦。叮，电梯到了，我跟着他走进去，嘴上还在帮着他想着其他办法。那咋办？要不我和我爸妈说一下？秦叶按了下关门键，有些慢条斯理道，其实有一个好主意。什么主意？我只要找个女朋友就行了。我一喜，对啊，那你快谈个恋爱，这个变态说不定会知难而退。秦叶稍稍靠着点电梯，不紧不慢地偏头看了眼我。你说我找谁比较好呢？随你啊，你迷妹那么多，总会有个乐意帮你的吧，就算是演戏都行。我撇撇嘴，可男生却颇有些无聊似的撩了撩眼皮。可这是，我只想找个熟人，毕竟和熟人演戏更默契。聆听，你说对吗？我不明所以的点头。对啊。随即我瞅到他嘴角那点略坏的笑意后，有些懂了，不可置信地指了指自己。你不会是想说找我？除了你，谁还能这么无私又靠谱的帮我呢？再说咱俩之间这么多年的感情，你绝对可以把持得住。就算我和你睡一张床，盖一张被子，你都可以坐怀不乱。话是好话，就是哪里有点不对劲。我下意识想拒绝，但是余光瞥到他垃圾袋里露出一角的血书时，心软了。任谁在生日时碰见这么糟心的事，肯定会伤心烦躁。我要是不帮他，他一个人也太惨了。行吧，我勉为其难帮你一次，但回了学校以后，这段假冒恋爱关系自动结束哈，你可不能耽误我在学校的桃花运。秦叶意味不明的笑笑，当然可以，但你也不能告诉任何人我们的这段关系是假扮的。为啥？万一是熟人作案呢？我恍然大悟，朝他竖了个大拇指，以示赞扬。说得对。不过我先怎么帮你啊？叮，电梯此时到了1楼，电梯门缓缓打开，秦叶的回应随之而来。要不要先牵手？现在就牵？这人可能在小区里躲着偷看呢，不亲密点怎么让他信服？还是非常有道理。我再次恍然大悟。成，那你牵吧。我把手主动伸出去晃晃。
秦叶不知为何怔了下，但下一秒，一只宽大手掌就附了上来，手背上的青筋稍稍鼓起，掌心温度比我高了一点。突然的，我又莫名的想到了 Q 的手，也是这么修长好看，骨节分明。某些时候的视频里会沾着如是气息，青筋热腾腾的附着，让人脸红心跳。靠，牵个手都能想到擦边瑟瑟，我现在也太馋了点。有些尴尬的移开眼，我支支吾吾道：好了，出电梯吧，我的演技已经就位了。秦叶笑笑，牵着我走出电梯。8月份的暑假，外面热得有些过分，再加上我担心某个变态就在角落盯着我俩，一时间很是紧张，没一会儿就感觉手心汗津津的，很不舒服。可秦叶却没放开的打算，反而牵得更紧了，像是这辈子没牵过手一样。我没忍住扯了扯自己的爪子。秦叶，要不咱换个方式呗，这样太热了。换个什么方式？不知道，总之我不想牵了，全是汗。秦叶倒是挺好说话的，松开了手。我刚要找个纸巾擦擦汗，男生懒洋洋的开口，其实有一种接触面积少，不用出汗，甚至可以一劳永逸镇住变态的好办法。我好奇抬头，什么好方法？只见男生的视线悠悠地落在我嘴唇上，目光比骄阳还烫。接吻，所以聆听，你要不要亲我一下？这始料不及的走向把我干懵逼了。看我不吭气，秦叶也不急，只是用鞋尖轻碰了碰我的鞋尖，语气略带揶揄：不会吧，这就怕了？我脖子一梗，硬着头皮反驳：不是，我没怕，谁怕了？主要是我亲了你，我的初吻可就没了啊，吃大亏了。托这个狗竹马的福，我从小异性缘寡的可怕，以至于同龄人舌头都快亲烂了，我还在纠结小区超市的小布丁为啥涨到了1块钱，所以我珍贵而青涩的少女初吻一直好好的保留着。但是不亲，那个变态也会缠着他。我左右为难，犹豫之际，秦叶慢悠悠道：聆听，只要你亲我一下，我什么都听你的，指哪打哪。我可耻的心动了，真的？那我要一根新款口红，我给你买全套，一根配不上你。我眼睛噌的睁大。那我还要吃一顿大餐，吃，我请客，每周1顿，绝对不带重样的。我眉开眼笑，立马黏黏糊糊地牵起他的手，抱着他胳膊，表情谄媚：哥，你是我唯一的哥，说吧哥，想怎么亲，我无条件配合。秦叶哼笑一声，眼睛里明晃晃地露出2个大字：嘴脸。我当作看不见，为金主服务，保护金主是我义不容辞的责任，随你怎么亲。秦叶稍稍弯腰，主动把脸凑到我面前，直勾勾地盯着我。我刚刚的喜悦之情稍微压了下去，转而是莫名的羞涩，心跳砰砰。那我可就来真的了。来，我深吸一口气，噌地亲了下他的脸后又缩了回去。就这，别巴巴，循序渐进，你懂吗？我理不直气也壮。秦叶挑眉，一副我就静静看你放屁的样子。我再次做好心理准备后，慢吞吞抬头再朝他亲去，呼吸交错，近在咫尺。啵的一声，不得不说，男生的嘴唇挺软的，还有一点牙膏的清香味。我退开，眼神飘忽不已，还慌乱地用手扇着风，企图降低脸上的温度。行了吧？秦叶片刻后直起腰，表情平淡，点点头，行了。那走吧，吃饭，再磨蹭就要饿死了。我抬脚匆忙先走，走了几步却没听到秦叶跟上来的脚步声，狐疑回头，却发现秦叶站在原地没动，耳廓和脖梗浮着一点异样薄红。忽然，他用手指碰了碰刚刚被我亲过的地方。他这个狗东西竟然也会害羞。秦叶很快就又恢复了那副懒散欠揍的模样，搞得我以为刚刚看到的脸红男生不是他一样。请他吃完一顿火锅后，我俩便各回个家。他下午不是去体育馆打球，就是和狐朋狗友们开黑打游戏，而我就等着睡一觉起来看 Q 的更新。结果这一觉我睡过了头，在睁眼时外面天都黑透了。我匆忙摸出手机，点进 Q 的主页，他已经准时更新了福利视频，评论区鸡叫声一片。只不过某个变态粉丝在疯狂找存在感，和一群姐妹喷了半天后，他灰溜溜的不说话了。我这才激动地点开视频，准备好好欣赏艺术大作。Q 的身材还是一如既往的好，那腹肌，那胸肌，那肱二头肌，更别说那大号保温杯，直接把我迷成了智障，看得我面红耳赤，哈喇子直流。但是看了一会儿，我渐渐意识到一点不对劲，今天那个离谱的念头再次冒了出来。很像 Q 和秦叶的身材真的很像，连 Q 身后的白色瓷砖我都觉得有点眼熟，好像秦叶的卫生间也是这个装修。靠，不能这样巧吧？我抿抿唇，第一次没认真看完这条擦边视频，一旦好奇的种子埋下来，就挠得人心痒痒的。
秦叶要是擦边的话，那可真有种林黛玉骑鬼火的错乱感。我直接出门上楼，想求证一下到底是不是他。结果一出电梯，意外看到一鬼鬼祟祟的人影正往秦叶家门口徘徊，是个女生，瘦得有些干巴，是我不认识的人。她放了一袋东西后，正把一个信封往秦叶家门缝里塞，这不会就是那个变态吧？我懵了一下，随即厉声呵斥：喂，你放什么东西呢？听到我的声音，那个女生她下意识扭头，目光愤恨。我虽然怕，但也没怂。就是你天天来骚扰她是吧？变态没说话，他瞪我一眼，然后突然拔腿往楼梯间跑。我大惊，别跑！我追过去，但是那个变态已经跑没影了。楼梯间灯光的声控灯坏了几盏，我没敢追下去，只能退回去翻看着他留在秦叶家门口的东西，还是熟悉的血书。但当那袋东西摊开后，我看到全是穿过的内衣、袜子，泛着莫名的味道。我的火气一下子就冲到了头顶，恨不得把那个变态按在地上摩擦。暗暗咬牙切齿了很久，我选择没声张，拎着这堆东西悄声扔到了楼下，然后神色如常返回秦叶家。男生正戴着耳机看着电影，应该是没听到外面的动静，整个人孤孤单单的，有一种说不出的空虚感。我心里酸酸涩涩的。从小秦叶的爸妈忙着做生意，一年有2天在家都算是不错的，更别说关心他。家里总是冷冷清清，这种情况下，秦叶变得不爱说话，形单影只。小时候还有保姆照顾他，后来秦叶便直接单方面辞退了手脚不干净的保姆。我爸妈看不过去，一直明里暗里的关照着他，还让我多和秦叶玩。于是我开始和他打打闹闹，不让他感到无聊。秦叶也意外的很接纳我的家人，逐渐话多了点，变得欠揍张扬，备受欢迎，朋友成堆。没想到如今竟然敢有变态骚扰他，这我忍不了。我从小就保护的竹马，别人绝对不能欺负。大概是我的目光过于明显，正背着我看电影的男生突然回过头来，眉骨轻抬：聆听，你这是在我家门口站着当门神呢？我回神，换上拖鞋走过去。没，就是上来看你不的话，你该请我请顿大餐了。秦叶冷笑一声，转头继续看着电影。我拽过一只耳机，不要脸的贴在他身边，一起看一起看，别挤我。哎，你这人，今天还求我当你女朋友，现在就这副嘴脸。人家女朋友都是做大腿看的，哪有挤人的？秦叶拍了拍自己的大腿，慢腾腾的揶揄：怎么着，你想做啊？女朋友？天杀的，这种祸害就该被拉去进猪笼。我直接给了他一个胳膊肘，脸上微微发烫。别骚，看你的电影。哦。秦叶没再巴巴，安静地看起了电影。我松了口气，也跟着专心看着。是男生最爱的战争片，前面还炮火纷飞，热血沸腾的，突然男女主的画风一变，变得少儿不宜起来。那种和熟人一起看亲热戏的尴尬感顿时让我头皮发麻，感觉秦叶和我胳膊接触的地方都燥热起来。我舔舔干燥的嘴唇，正想找个借口快进时，男主角突然脱了衣服，荷尔蒙爆棚的上半身露出来，线条分明。我一下子想起了我原本要上楼的目的，靠，被那个变态惊得差点忘记了。于是我轻咳一声，故作不经意的调侃：秦叶，原来你平时在家都看这种少儿不宜东西。随手点的。哦，那你最喜欢哪种类型的刺激视频啊？我挤眉弄眼。分尸案，确实够刺激。我噎了一下，不死心。不是，你们男生不都爱看美女擦边视频吗？秦叶不咸不淡的去我一眼。我不爱看。那男人擦边的那种你觉得怎么样？我意有所指，两眼发光。秦叶直接抬手掐住我的脸，似笑非笑道：是什么给了你我是个基佬的错觉？我讪讪陪笑，没说你是基佬，别误会，看电影吧。既然不爱看，那肯定也不屑拍。所以 Q 和他相似应该只是巧合，毕竟他们都爱打篮球锻炼，身材都好是应该的。暗暗松了口气，我继续秦叶看着电影，看到深夜时，终于演完了。一瞅时间，已经快深夜12点了。当分针和时针重合在12这个数字时，我转头看向正在整理耳机线的男生，他房间里顶灯的光线是暖黄色的，打在他那张渣男脸上，立体又俊朗。我笑嘻嘻道：生日快乐啊，秦叶。他不解，你不是凌晨刚跟我说了吗？我认真道：那可不一样，第一声和最后一声都是我对你的祝福，这样你就一定会是这个世界上最快乐的帅哥。秦叶缠耳机的手一顿，接着他偏头看向我：聆听，谢谢，谢谢你一直陪在我身边，要是以后你也陪着我就好了。以后我们也一直会在一起的。他说这话时，眼里有着很深很重的东西，晦涩到起初我有点看不懂，但渐渐的我还是明白了。因为秦叶的眸子很烫，
烫的里面的情绪根本不加掩饰，烫到里面的情意都要溢出来了，明显又深沉。我回家里后，茫然地缩在床上发呆。是我刚刚看错了吗？秦叶看向我的眼里怎么可能是喜欢？他喜欢我？他怎么能喜欢我？我俩从小一起长大，我想过友情，想过亲情，甚至我结婚他都可以做主桌，唯独没想过他觊觎我身边位置的可能性。我辗转反侧，难以入睡，一闭眼就是失去，10年生死两茫茫，喜羊羊和灰太狼。靠，这个时候有文化有什么用？人家看你一眼就只会马卡巴卡然后逃跑。我用被子闷住头，心烦意乱，完全不知道该怎么办。之后的几天，我都有点躲着秦叶，膈应、慌乱、惆怅，还有不知道怎么面对他的尴尬，所以干脆不见面算了。秦叶似乎感觉到了我的抗拒和不知所措，没有以前那么爱逗我找我了。就算偶尔在电梯里碰见，他也只是打个招呼，然后低头玩手机，眉眼疏散，态度平淡。这搞得我的心反而跟被猫抓了一样，想问问他到底什么意思，却又不敢戳破这岌岌可危的友情线。现实憋屈，我就只能去网上寻找快乐。不知怎么回事， Q 也不再发擦边视频了。有粉丝问他，他也只是简短的回了句失恋了。于是很多人涌进他的评论区安慰他。作为他的铁血擦边粉，我自然也加入了安慰的行列，替他对评论的那些变态极端粉丝私信给他发一些笑话和沙雕图，有时候也隐晦地说有个讨人厌的竹马，想和好却又不知道怎么开口。都是为情所困的人，肯定是有所共鸣的。自然地 Q 从不回我的私信，但我也不放弃，心情一不爽就去找他单方面聊骚，各种胡扯。某天父母不在家，正玩手机的我忽然听到电梯在我家这层楼停下，我直接一个起身窜到门口，激动地等着秦叶敲门。我发誓，只要他服个软，我还是和他世界第一好，我们就还是朋友。要是他不服软，那我大概也会顺着他。谈恋爱那就谈吧，只要是秦叶，我都可以接受。他是除父母外陪伴在我身边最久的人。我也曾设想过，如果他和别人结了婚，我们的关系肯定会日渐远离，那我受不了，一点都受不了。我抠着手，害羞等待着敲门声。可一阵静默后，门口脚步声远去，秦叶走了。我失落地回到房间，愤愤地戳开他的聊天框，想问问他是什么意思，可是我不敢问，只会恹恹地打开 Q 的主页，继续私信给他发搞笑表情包，逗他的同时也是想把自己逗开心一点。结果我多选图片时，不经意地把自己的一张自拍也夹带着发了出去。我一惊，完蛋，这个软件没有撤回功能，所以只能 Q 看私信，他很快就能看到我的大头照。我顿时慌了，只得发更多的表情包把自拍顶上去。一顿操作猛如虎以后，自拍成功的混杂在一些搞怪表情包和骚话里， Q 不往上翻几十条应该就看不到。就在我松了口气时，每句话下面的未读开始逐渐变为已读。在我崩溃之际，那个已读来到了我的自拍。下一秒 Q 回复了聆听，呵呵，你完蛋了。 Q 这是什么意思？最主要的是他怎么知道我叫啥？懵逼之际，我又听到电梯在我家门口停下，接着滴滴几声后，我家门被人刷的拉开。我知道秦叶家的门密码，他自然也知道，只不过他从来都不会不请就进，看着欠揍，实则守礼。如今他这么明晃晃地闯进来，倒把我吓了一跳。尤其他的表情称得上怪异，有点激动，有点生气，又有点病态。秦叶，怎么啦？他突然想通来和我谈谈了。我立马喜笑颜开地凑过去，男生没有回答，只是反手关住门，然后把我扯进房间，窗帘随手一拉，转身把我强势压在床上，姿势那叫一个少儿不宜。聆听，聊骚多没意思，我们来点真的。我还处于茫然中，下意识挣扎着。聊骚？我和谁聊骚了？你什么意思？我就算和一个男博主说了几句荤话，你又怎么知道？等等，电光石火间，我猛地想到了 Q 刚刚的私信回复。他刚说完我的名字，秦叶就上了门。他爱打球，秦叶也爱。他失恋不更新，秦叶也和我吵架。他8块腹肌公狗腰，秦叶也有同款好身材。他有变态极端粉丝威胁，秦叶有个变态追求者。Q 亲，我之前还预感对了。震惊过后，我用尽力气抽出手推开他。秦叶也没多拉扯，他知道我知道了，眉眼耷拉着。我看着他一言难尽。你怎么会？人啊，总有种莫名的犯贱心理，喜欢看擦边博主，但是只要自己身边人去擦边，立马这个心情就会变得很微妙，怪怪的，让人一时间无法接受，割裂感满满。我揉了把脸，颤颤巍巍地指了指门口，勉强平静。
秦叶，你先回家。秦叶脸色很不好看，他僵在那里，声音很低。聆听，你听我解释。我先冷静一下，冷静完再听你的解释。不然我一看他，满脑子都是他擦边的画面，感觉整个人都不好了。好。秦叶又深深地看了我一眼，然后耷拉着肩膀的离开了，背影可怜的像只被泼了水的大狗。我强迫自己冷静不挽留，可等他离开后，我还是倍感操蛋，忍不住又去那个擦边账号里翻看着以前的视频。对上了，全对上了。我心情复杂，乱七八糟。秦叶为什么会在网上当擦边博主呢？流量，他不缺，露个脸绝对秒杀一群男明星。钱，他更不缺，他妈给他的零花钱是天文数字。那他为什么这么做呢？我想不通，真的想不通。我和秦叶的冷战更是加剧了，只不过这次是我单方面的冷战。秦叶每天都来敲我家的门，我不见他，几次下来连我爸妈都问我是不是欺负他了。我头大如麻，没欺负他，是他做了件让我无奈的事情，我不知道怎么面对他。等我这几天想通就好了。我妈嗤之以鼻，你们这个年纪能有什么大事？我从小就教导你，你要对小叶好一点，不只是因为我和你爸爸和他家关系不错，更主要的是他可怜。小时候他就得了心理疾病，你秦叔叔他们顾不上照顾他，安排的保姆又动不动责打他。小叶小年纪心里就有点不对劲了，听说是抑郁症，这么多年好不容易被带好一点，你可不能欺负他。我精准地抓住他话里的一个词，脸色一变。心理问题，什么意思？我妈叹口气，对，小时候这是没告诉你，是怕你嫌弃他，不和他玩。现在你长大了，可更不能嫌弃啊。我觉得小叶对你的感情很真。我坐在那里，整个人茫然无措。我以为秦叶的孤僻高冷，其实是心理问题导致的孤僻自闭，所以他会选择一些不正常的方式去释放情感，比如当擦边博主。而在我面前，他又是一副懒懒散散的正常模样，欠揍、吊儿郎当、人见人爱的男神。他要我陪他，骗我当他女朋友，我以为他只是喜欢我，现在看来不只是喜欢。秦叶还把我当成了救赎。我匆匆推开门想要上楼，没想到电梯卡在1楼半天不上来，于是我只好钻进了楼梯间，手忙脚乱地爬上楼。结果一出去就看到秦叶和之前那个女变态对峙着，女变态神情激动，唾沫星子乱飞地诉说着爱意，而秦叶一脸冷淡麻木地听着她说话。而看到我出现后，他立马有点慌了，大概是怕我又想起他当擦边博主的事情而生气。我确实生气，直接大步走过去，挡在秦叶面前，再次和这个女变态来了个面对面。我冷声道，还敢来啊？上次你跑了没打成，我今天非得出火才行。女变态怒目而视，你是什么人？我和 Q 的事情和你有关吗？有关，因为他是我的人。感受着身后人骤然灼热的目光，我没回头，继续补充了一句，或者你可以理解为他是我男朋友。女变态脸色扭曲，随即森森一笑。那你知道你男朋友在网上当尺度很大的那种擦边博主吗？你不会觉得他恶心吗？他还有心理疾病，我和他才是同类，他只能是我的。身后人的视线又弱了下去。我冷笑一声，不好意思，我都知道他想干什么，我都会鼓励他做，而不是任由你这儿脱裤子放屁，多此一举。我嘎嘎捏了2下手。小时候为了保护秦叶，我一个淑女硬生生的和那些熊孩子打了几次架，如今打个女变态不是难事。我先把你揍一顿，然后送到警察局，今天你跑不了了。女变态惊恐的想要后退，但是我已经直接上手了。等我爸妈听到动静上楼时，女变态正害怕的缩在角落呜呜直哭，而秦叶他两眼亮亮的跟在我身边，目光不移，看我和父母报警，看我和警察叔叔阐述情况做笔录，全程黏着我，而我牵着他从未放手。一番折腾后，天已经黑了，我爸妈先回家了，我陪着秦叶回了家，想和他好好谈谈，结果拖鞋还没换就被人黏糊的从后面抱住了。我红着脸往后对胳膊，秦叶你别给我耍流氓，你现在是戴罪之身懂吗？我懂，但你就这么问。聆听，我不想和你吵架了，几天没和你说话，我好难受。秦叶的声音本来就好听，如今这么可怜巴巴的朝我撒娇，我着实有点扛不住。马德，以前怎么没发现他有做男狐狸精的潜质？但话还是要说开的。我拖着一个大型粘人精在沙发上坐下，好奇道，你为什么想做擦边博主呢？因为我喜欢你，我想亲你抱你，后来衍生出更放肆的想法，我要是真做出来，你绝对会受不了的。他把玩着我的手，明明很纯情的动作，却被他做得色气满满，我耳根顿时烫烫的，还真是这样。他把对我胸巢的爱意都变成搞色色了。不得不说，
这得有多觊觎我，才能擦边成那样啊？搞得我一时间人心惶惶的，但更多是酸楚和怜惜。都怪我没早点发现他的心思，还以为他单纯是欠揍。那你还要做擦边博主吗？秦叶摇摇头。为什么？在我不解的目光里，他懒洋洋一笑。既然你都知道了，那当然就只给你一个人看。聆听，你现在要不要摸摸？这带着诱惑的话让我睫毛狂颤。怎么车速突然快起来了？我勉强稳住理智，别骚，我爸妈还等着我回家呢，你赶紧洗澡睡觉。秦叶有些遗憾地看我起身，但眸子还是亮晶晶的。我走了2步，突然回头支支吾吾地撂下一句话：那什么，明天我再摸。什么？老公，今天什么时候更新？我慢吞吞道：明天约会的时候好好摸啊。秦叶的眸子更亮了，比他家那昂贵的吊灯水晶钻石都闪耀。好啊，我一定洗白白。当晚我回家后再去看 Q 的主页，所有视频和照片都已经不见了，只留下一条动态，仅欣赏人可见。